Assalamualaikum，我的名字叫 Muhammad Faiz bin Abdul Razak。同学们早上好。大家好，我叫 Muhammad Karim Fitri bin Muhammad Zuki。同学，早上好。都不知你忙吗？没关系，我不忙。我叫林丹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哈山。林丹，你是华人吗？不是，我是中国人。你呢？我是马来西亚的马来人。哈山，你认识慧慧同学吗？我认识慧慧，她也是中国人。这的她是我的女朋友。哦，慧慧是哈娜的好朋友。哈娜是你的女朋友吗？是的，她是我的女朋友。你那很好，那是不是你的女朋友？是的，那是哈娜，我的女朋友。哈娜也是马来西亚的马来人吗？不是，她是马来西亚的一般人。哈山，我很高兴认识你，再见。林丹，我也很高兴认识你，再见。